法国的哦。对啊。坐飞机来台湾的吗？对啊，对啊。嗨，大家好，我们台东制造。那我们今天要来做个开箱，然后这是一个自主型的 DIY 型的 CNC 开箱。那我们现在就来看看它有没有什么东西让我们很惊艳的。那我们就开始从这个大箱子开始哈。好来，开始了。来，大箱子来吧，看看它有什么好东西。香。哇，这么大箱是什么东西啊？看啊。听说这个是法国的。法国的。对啊。坐飞机来台湾的吗？对啊，对啊。已经有测试好了才寄过来。这是它的头脑部分。哇塞，这个好专业哦！来，专业。我在下面剪影啊。它的电控箱啊。电控箱。到时候组装的时候再一一拆给大家看吧。好，这是第一项产品。这紧急按钮看起来就好高级了，很高级的紧急按钮，这么厉害。好，再来就第二样，这就随机抽取了，看那个东西，它是电料的部分。哇，这是应该是立手，看起来像是立手，不然就是 X 手的那个座。到时候这个线轨会跑到这个架在这个地方，看它是要这样子跑还是这样子，然后这边一个凸起来，这是亚克力，然后这是铝板，这是要铺这个要铺这个，因为我没有马达，这不知道哪一种，看起来有点像一颗手一样。再来一个。X 轴盖子，X 轴盖子，电线部分。其实现在很多 DIY 的套件，其实他们都做得很好了，他们都会开始有点半模组化。那这个不意外，该也插这样子。然后让我们有些组装其实不需要，有些工具需要很厉害的专业知识，其实原则上都可以慢慢的组装。那 DIY 机器这也是考验在设计的人他们的一些思考的逻辑上啊，这什么东西会好装啊什么，这就是他们必须去想。其实 DIY 市场其实是还蛮大，但是就有时候你设计的不够漂亮，为了美学，但是忘记设计，有些比较不懂的人，他们做的一些那个就不知道有时候地方不知道该怎么装啊，这就是对于在设计 DIY 这个的人，他就还蛮重要的。这里就其实就要稍微赞赏一下 Aton，因为他们当初他创办人季武说他就是做工业设计出来的，他们就是有在待在工厂，所以他有一些很多在组装上，他们就真的实在是有些地方就你会装，在有一般在组装上工厂工作就知道这就是很专业的设计，就会懂哦，他这种设计实在是就是那个，然后再来就是这个。做的都好漂亮，模组化的规格都很棒。把它全慢慢开。
这边写反面马达，这都应该是那个正面雕刻机，这应该是它的皮带子。这到时候应该是直接锁在机台拉紧，应该就可以使用。然后还附送蛮佛心的哦，搁送你2支刀呢哦。搁送你关系刀跟圆刀，测试用。这应该是，那既然有刀子，这有可能就是大家都有帮你们写外招。Stop 这应该是在那个挡那个的印，所谓的印那个叫印。对，机械停止那个。来，这个很大，我看这种超大的。这是应该是不用踩了，一手啊。哇，这应该是一轴，没错了，因为这个上下形成的问题。一轴，它有些部件也是都有用3D 列印的哦，加那个，所以你看，其实3D 列印还是不错的机器。下次我把3D 列印定位成一生必买的神机，这一定要多多推广。它像这种东西，很多地方你看它在创造什么机壳，那有时候你量不够大的时候，你给人家开模啊，然后或者是去射出啊，人家其实都不符合目前的经济效益，速度有时候不见得快。那3D 列印，你看一个壳子画印，大概画得快，然后再加上印，要半天就把一个东西做出来，然后有助于在开发做什么的时候，它就是一个很好用的东西。当然，未来说在强调什么它的吸收啊，应该算是说那个耐用性的问题是未来你有量的时候才去思考。目前应该是都不需要思考，所以3D 列印还是一种，我觉得还是一个不错的。对我们有在开发东西或者是在创造或创新某些东西的时候，它就真的是一个很好用的机器。这就。它是用这种整排的端子让你锁，就是看到这个就觉得它是超专业。这个有时候一般 DIY 机型其实不太会做这个，因为他就会想让你就焊一焊、粘一粘就可以用。还有那种整排端子就觉得感觉盖专业那种。放在这里。好，最后这箱里面有这个东西，使用说明书。用说明书哦，这是那个雕刻机啊，所以看就是雕刻机，一种小型的雕刻机，这有空再翻给大家。对啊，这台是雕刻机，这台刀车就直接锁在上面。模组化。对。那这就直接帮你锁好，直接帮你锁好了雕刻。那这看起来应该是可能ER11的，一般都会用
一啊十一比较多了。一啊，它是一种快拆头的规格啊。还有很多什么1R20啊、1R25啊、1R25就是那个套筒可能25，我也太久不常用，我忘了，但是我只在，它像它这就直接这样子，这就是逆轴这样，应该是这样颠倒，这就是逆轴这样，它到时候东西就是模组它也帮你，但是其实有时候我说实话，像我对这种他帮我锁好跟套这个的时候，对我而言我就不喜欢他帮我锁好这个东西，因为这种。顺畅度，像这种顺畅度要调整的东西，你原则上你先帮我锁好，除非你是已经配合好，不然这种东西都是要当机子在调机的时候一起做，对，你如果把它锁好，就变成我还要再拆，这有时候就是会造成，这有跟专业跟非专业的其实一点差别，也不是说它不好，只是说因为它可能它就锁一锁。然后它锁上去，但是你有时候你在用就会有异声，那这里就是不是很好的地方。但是不能说不好啊，其实如果说不定他刚好是帮我调整过顺过，那我们就无所谓。那这一箱就光了没有了，那再来还有什么零件呢？那我们要拆哪个？先拆这个圆形这个好了。装的是什么东西？都是有可能是那个铝几啊，看不清。哇，这个铝几好特别啊，这是他们那种专业的，你看它这个都是有可以直接锁滑轨。我们台中知道之前为了找这种铝结很伤脑筋，找到的东西却因为有运输的问题它就整只铝结，所以这看起来就一只而已。这个可能不知道是 X 轴还是 Y 轴在用，只能装的时候再才知道。然后这边也一个，另外一个。来讲，台中知道目前就是最欠缺就是纤细。那现在又有了这个神器，所谓的 Maker 3宝，我目前都已经就定位了。那未来就等我把它煮好之后，就可以欢迎大家来使用。应该它也是铝几啊，看起来应该是铝几加那个电控。所以这种东西在组装起来，其实它速度就会快很多。然后这个应该是链条的那个一把，所以这次看起来是应该是要给这个这蛇腹型的那个用的。它到时候固定完就会滑跑，要只帮你做好了。这个应该也不用拆，其实在这就是一般的机床上的铝几的啦。断面我觉得应该给大家看一下，断面应该是，这是20，应该是20×40的，也是那个他们那种这个叫什么？那个铝几去的，反正专门在用。
左面应该可以。那这样两只啊，它这种有个好处就是。就是你的床轨是可以在这边有个三角形，这边看起来有个三角形，然后这边有一个，它就可以这样子架着，它就可以当滑轨。然后另外这里看起来有点凹槽这个地方啊，它这个地方它这里是有一个轮子架起来，是这里都可以当滑轨。那其实它可以当滑轨的面就好，就有2、3个面都可以使用，然后应用在不同的看你要做什么上的使用。那我们台中制造目前也这种都有进这些东西，欢迎有需求的可以找我们。就大概长这样。好，欢迎有兴趣的朋友都可以来到我们的场域看看。这先不要拆吧。好。这一点大家看过。好。好奇的就这个了，最后一个。对。看起来是应该是平台，因为 CNC 上面它会有个平台啊，目前这拆起来不知道是不是那个工作平台上面在用的那个铝体。包装其实我觉得我蛮喜欢它包装包的好，因为这个漂洋过海，所以也从国外进过来，所以就觉得它这就是一般的铝体而已，一般的对啊，这是一般20×40的铝体，这断面可以大家看一下，它就是像这样子。那这个是一般20×40的，这也是这20×20的铝体。然后这应该是床台或床面在用的吧？这到时候都要看说明书，然后组装起来之后就可以，就大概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。然后目前我们开箱到这里就完成了。那后续看还有什么问题，就请关注我们的频道，我们慢慢把这台 CNC 组装起来，然后让大家可以了解，其实以 CNC 他们现在目前来讲，这种 CNC 其实它算是就在教学上或使用上，它其实很够用。但是如果真的要实际到场域，它其实还是就是当做很认真的工作机台，它还是有一定的应该是说结构上的不稳。但是它有很多地方是可以用我们的一般的加工行业的专业去克服它。其实它也不是说不能做什么任何事，但是它还是一样可以用。那目前我们就开箱到这里完成啦，就拜拜。好，谢谢。